由台湾国际马拉松交流协会所主办的台南国际马拉松首届比赛，今年初举办时，就吸引22个国家7000人报名参加，反应是相当的好。明年的比赛报名日期也将在7月15日正式启动。台南在地企业冰点空调特别冠名赞助，将为比赛提供66万的奖金，以及价值200万的摸彩品。冰点空调有着一样的理念和相同的地方，永远强调持续的努力，不断的突破，还有追求卓越。其实我们冰点在台南一路跑了40多年，跟马拉松一样，我们跑了40多年，只有坚持，没有放弃。跑的不只是耐心，也是决心。那我们希望透过马拉松可以传递我们正向、绿色、节能、环保的生活。为活络比赛现场氛围，协会也号召仁德、桂林甲关庙地区发展协会组成资深的啦啦队伍，替选手加油打气。加上沿路赛道已经得到国际田径总会认证通过，后一届目标将设定万人参与。明年将由冰点来冠名，我想冰点的冠名将会有一个突破性的发展，包括我们的国家数跟人数，我们有信心要冲到1万人，所以我们把它定为1万人马拉松。那这次的赛道的安排是非常的精彩。除了我们有乡亲组成的啦啦队之外，我们还有一站一特色，就端上我们台南的美食，我们要行销国际。有很多个人都很期待这场马拉松，未来我们会把我们这场国际的马拉松办得更好，更多的外国人来参加。协会也希望借由提升赛事品质，符合国际规范，并申请加入亚洲马拉松大联盟成为正式会员，提升台南在国际上的能见度甲新形象，并再来运动旅游观光的日调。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。